被迫的。游泳哎，好冷啊！美丽的一幅画，爸爸。啊，终于把行李收拾的差不多了。今年夏天疫情的关系，一直没有出去，终于，我要去外面住一个晚上了。然后就超级兴奋的去一个野营的地方。刚刚我列了一个 list， 让奶奶出去买点食物，所以我就要准备出发啦。先来给大家看一下我的 OOTD， 今天发了一个之前上一个视频里面跟大家介绍的一个奶奶的毛衣。其实我觉得这件毛衣真的好好看，就非常非常的复古，超有立体感，而且它的扣子，你看这个细节。配上一条我最近新到的 Alastory 的西装裤，然后跟大家说了一样，我把这个袜子套在了西装裤上面，因为我待会要穿一个马丁靴，是白色的马丁靴，所以今天的整个穿搭真的是有没有一种那种少女复古感的感觉。然后我有一件羽绒服，超级保暖，我是一只熊，对，我要看一下奶奶回来了没有，她去买食物了，所以应该差不多快到家了吧。一个人出来逛超市的感觉孤零零的。她今天一大早就被老板 slack 起来，要开会啊，要写码，没办法。其实吧，她平时做两份工作，要多体谅体谅他，毕竟我都是看在眼里，他真的好辛苦。刚刚我在开会，然后现在结束了之后，奶奶把所有东西都已经摆到桌上。明天早上吃的 sandwich， 我要现在一个个把它放到箱子里。烤盘，就是精髓有没有？肉。我们的朋友在开会，今天是周五，然后我们就一直有会，到现在已经下午2:30，还在家里没有出门。一套，该怎么开？我用的车。你们是要干什么呀？装一下那个，这里，别装我机油。好了，完美了。好啊，就是嘛啊！本来现在已经到了。足足晚了4小时，那是因为什么呢？因为你。你说啥呢？昨天睡觉之前，我乱想着，奶奶别唠叨了，奶奶我困了，我睡了，我睡了，然后我就睡着了，我就总觉得她在唠叨，然后我就睡着了。我跟你讲，就是你没有听我唠叨的后果，就是今天晚4小时出发。没有，这不能怪别人，因为都是我们开会的，不是因为我们拖拉，你知道吗？你觉得我们这像不像那个人在囧途？还是没有？我已经想好这期视频的主题了。哈哈哈哈。没见过帅哥，以为戴了个墨镜自己就瞎了吗？本来我们现在已经 check in 了，结果呢？结果就这样。Welcome to Mendocino Grove. Thank you. Yeah, my pleasure. Let me get a clipboard. 好冷啊。
90% connected to Kia's iPhone 2.我准备来跟大家边化妆边聊聊天，这还是我第一次在室外化妆，哎，感觉有点神奇，拿了一个镜子。我已经把底妆化好了，所以现在就是先上一下打底的粉。我最近入了一个 La Prairie 的这一款粉底，我觉得还蛮好的，是有带颜色的。先答第一个问题，你在斯坦福的时候是有什么有趣的事情或者记忆印象深刻的事情？应该就是我跟奶奶的异地恋。其实我们是本科认识的吧，我来到 Stanford 这边读 Master， 然后当时他是一个月来一次，印象最深的就是每次周中的时候我就非常的努力的学习，然后到周五的时候他就会过来，然后我就会开车去机场接他，然后看到他那一瞬间真的就觉得啊，一切努力都值得。就是在周末的时候陪我到图书馆读书，到周日的时候他回去我就把他送过去，然后就很难过。每次聚在一起的时候想到离别我觉得好痛苦。其实我觉得还是一定要珍惜身边的人，对吧？其实我觉得印象最深刻的事情是就是装了一车东西开过来那一次。你还记得你的那个宿舍好像是两个人一个宿舍？哦，对，当时是两个人一个宿舍，然后有两个房间，一大一小。我以为是一大一小，但后来没有，害怕说分到一个比较不好的房间，很早就过来。当天是晚上12点，从圣地亚哥开车开了8个小时来到湾区。好，当时到这边的时候是7点，早上7点，然后这边排队等8点去拿钥匙。这个事情印象真的还挺深。第二个问题咯，刚开始学习计算机的时候是怎么学的？对他们有什么建议？其实我本科的时候也是数学专业的，其实对吧，我当时是有 minor computer science， 就是大概学了6-7节课的 CS。 我觉得不管你学什么专业，从小到大学习的都是学习能力这个四个字，不是说学习那个知识。不管是大学也好或者工作上也好，你会发现说你学习上的东西跟你的工作不一定是相关的，所以花这个时间是干什么呢？就是提高你的逻辑，提高你的学习能力。建议就是要大家要 focus 在自己的学习逻辑上面。对，你是怎么平衡你粗糙的程序员的工作和精致的博主生活？看看我现在在干什么，我现在在一个 camping 的地方，对不对？我花了4个小时的时间开车过来，虽然昨天是一路非常的窘迫，从早上7点多就被老板叫醒，然后开会，然后一直开到下午3-4点，但是我还是很期盼这趟旅行，因为有周六周日这趟旅行让我的工作特别特别的有动力，然后有效率。我到周末的时候就会去很 enjoy 这个过程，我又在这里拍 vlog， 感觉是又有工作又有生活的这种感觉。而且你要觉得说工作的最终目标是什么，就是生活。其实简单来说就是你安排一些好的生活，给自己一些期盼。对，给大家看一个我为了这次 camping 买了一个东西，里面有蜡烛啊，外面是玻璃，风吹了它也不会灭，而且上面是发烫的，可以放在上面然后就可以保温，放久了以后还可以烧开。我觉得这个东西也特别好，生活的一小部分。再过几个月年龄就是3字开头了。 Oh my god。 那其实对你来说好像还早。其实几个月之前有一个朋友问我说会不会害怕到30岁，我还蛮期盼我到30岁的那个时候是什么样的一个人生。我觉得那个时候的我应该跟现在会完全不一样，所以我非常非常期待。就像我现在觉得我没有想要回到18岁一样的，我会努力的生活，然后让30岁的我去 enjoy 30岁的生活。包括对于奶奶来说，她现在还是学生，所以我觉得她人生就完全还没有开始。30岁之后我们两个人生可能是会一个近的台阶，所以不要害怕年龄这个东西，这皮上就是一个数字而已。我觉得大家现在慢慢慢慢的也会看淡这个事情，而且努力的生活就是为了以后更好的自己。现在呢我要开始涂一个眼影，这个眼影是我最近刚刚收到的，来自于 Dutch Beauty 这一个，
它表面有这种金融的质感。这个牌子是一个海外的留学生回国创业的，然后是刚兴起的一个小众品牌，我还蛮喜欢的。我最近其实在跟奶奶一起看《隐秘而伟大》，我老是不记得电视剧的名字，不知道为什么。然后它是种老上海的感觉，就是电视是拍在上海，对不对？然后有那种很多上海口音，这个眼影呢就是非常老上海的感觉，从它外表这个金丝绒就可以看出来，超有质感的，摸起来包括它里面的颜色也超级美的。打开看一下，看到这个配色的时候，我就会想到金晨姐姐在《秘密角落》那个电视剧里面演的那个角色，然后化妆这种感觉，从一个哑光的打底色到这种偏光啊，然后到珠光都有，涂在眼上的感觉就是那种慵懒的午后，然后复古的颜色，非常的喜欢。现在就来给大家上色试一下吧，在野外嘛，我觉得比较适合稍微日常一点妆容，我就用这个颜色做打底。最后一个问题啦，你的穿搭灵感来自于哪里呢？我觉得穿搭灵感是来自于生活中的所有的小细节。举个简单的例子，比如说这两个颜色是眼影的搭配也好，或者是颜色在穿搭搭配也好，你就可以利用在生活上。我就知道说，哦，这两个颜色搭配起来非常好看，于是我在穿搭的时候就看到这两个颜色就很想把它搭配在一起。去年跟今年我觉得最大的区别是，去年我看到别人的穿搭的时候，我想把它复制到自己身上的时候，穿起来可能是我看到图片那种感觉，但今年就完全不一样。看到别人的穿搭，我会再利用到自己的一些想法，然后呢再把它穿在自己身上，就是一个 Kia 的风格。但我觉得这是一个比较漫长的过程，包括我最近有时候会买一些新鲜的花回来，花朵的搭配，颜色的搭配，其实很多东西都是类似的。那好，今天 Q&A 结束啦，待会要做个早饭吗？我再补个 Q&A 吧。你要补什么？你想问的问题是吗？你有想你准备好嫁给我了吗？你能不能问点正常一点的？好，昨天那样急急忙忙的状态，你觉得舒服吗？怎么说呢？我其实还是蛮紧张的。我昨天在工作的时候，我会担心说，这里的 office 是8点就关门的，我会担心说我8点赶不到这里，然后我就没有火，没有木头，没办法 check in。后来想想，既然都已经晚了，我又不能不工作，所以就。还是好好把工作做完，然后再考虑这些其他的事情吧，对吧？后来还是来得及。那以后是不是可以稍微得稍微安排一下？对，但其实像昨天的事情是突然出现的，所以没有办法。这是我涂完的一个效果，我其实上去用了3个颜色，一个这个打底偏光的这个颜色放在眼头，我的眼距是比较大，把这个超级好看的珠光画在中间。我觉得在室外化妆最麻烦的一件事情，就是我手真的冰得不行。为什么我要在室外冻僵呢？我最近超喜欢用的一个高光，然后它的这种小盒装就特别特别适合旅行的时候戴 ，Rebecca 的这个高光，超级小的，看我的手。哦，我冻到连耳环都戴不上去了。那都凝固了吧。现在左边是海，右边是山，然后呢这个奶奶就包得跟熊一样，戴着口罩戴着帽子，不想理我，因为她已经冷得不行了。到了一个湖边，这是湖吗？黄色的，绿色的湖，还有人在划船。来说一下今天的 OOTD， 外套是一个绿色的羽绒服，超级舒服的，还有个帽子。
里面的针织衫是那种格纹的针织衫。我觉得像这种冬天的时候，如果你是外面穿着羽绒服的话，想把它稍微有点敞开或者是拉上的时候里面露出一点点的话，比较彩色的一种格纹的针织衫是个非常合适的选择。裤子就是一条比较正常的牛仔裤了，是一种宽松一点的。冬天如果选择穿一个牛仔裤的话，我觉得可以稍微穿那种直筒然后宽松一点，里面就可以穿一个秋裤是没有问题的。靴子是一个雪地靴，选择的也是一个墨绿色，然后跟这个羽绒服超级搭的。你看它是来自于 MOU 这个牌子了，是一个英国的本地的一个小众品牌。我觉得它跟 UGG 比的话其实更好一点。雪地靴最大的毛病应该就是它没有办法让你的腿显得很长，不像这种厚底鞋一样的，就是你一穿上去就很增高的这种效果。但是从内增高3厘米到外增高了5厘米，加起来总共有8厘米，穿上去的时候让你感觉整个人就增高了很多，而且在搭配性能要求会比别的雪地靴要好非常多。然后它真的超级舒服的，羊毛一体的，而且它的边角是手工制作的，所以我觉得非常非常的好。我选择的这一款其实是比较低帮的，然后它前面这个地方是可以这样凹起来，就是有那种毛毛质感露在外面，也会比较好看一点。而今天 OOTT 打几分呀？打7.5吧。哇哦，就奶奶这个严格的性格来讲，能到7.5已经不错了。海边折的，这是湖宝宝。湖边折的，绿色的湖。有人在游泳哎，好冷啊！这有人在游泳吗？是一个老奶奶好像。哇哦！一个穿着个羽绒服，另外一个脱光了在水里游泳。天哪，美丽的一幅画。奶奶在车上干嘛呢？我来接你下车了，因为有对情侣在亲亲。好，亲亲。好了吗？好了吗？抱抱。